大家好，我是 KK 老师，今天特地说普通话，就是我们说的华语。为什么？因为等一下做这个字幕的时候会比较方便，用一些 apps 来 detect 我的声音，来做出那些字幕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 Apple Watch Series 5，就是现在最新的这个 Series 5，它后面这个充电的后面的充电盖爆了，所以等一下我们会把录制一个视频，就是讲解这一个后面是怎么拆装，然后把整个过程录给大家看这个也是一样呢，这个是等一下我们会近距离的给大家看，这个是 Series 5的，这个现在已经爆了，然后我们就已经是这个我都没有拆开。这个是新的，这个就是旧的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就把它就是做 exchange 就是换，我们把整个视频录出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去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个 Series 5，所以我近距离的给大家看看。那么 Series 5
So 今晚个 video 要讲华语。刚才那个 video， 刚才那个做的过程已经展示给大家看了。我们发觉这个 Series 5跟这个 Series 4， 他们的拆装大概有90多%都是相同的。那当然，它的那个 Ford Touch， 还有它的电池里面有很多东西都是跟 Series 4是不一样的。可是它大概的拆法都是跟 Series 4都是我们马来语叫做阿巴阿爹，就是好像哥哥跟弟弟这样，没有什么分别。至于难度有没有的话，这一个如果是你们想自己买这个part 回来自己安装的话，我不建议你们自己安装它，因为这个是必须要你是一个专业的师傅，你才可以把这个东西拆装。我怕你拆了以后，你连那个它的液晶屏也给你搞坏了，到时你这个就不值得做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，记得订阅我们，还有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会更新一些新的视频给大家。再见。